盘点将业前四十高手排名，第四名佛陀，实力地境级别，四大不可知之地佛宗悬空寺的开创者，世称佛祖，存在于数千年前，早于夫子，是全书唯一一个确定是第七境界的人。早年间入知守观看过七卷天书，并对夜林月线的描述做了笔记。佛祖笔记的开头就是明者日月也，既然日月相应，有日便应有月，日月轮回，光明交融，月便应在夜里，然无数劫来万古长夜不见月，这便为了生生不息自然之理。夜林月现，此句中的夜指的当不是每个寻常的夜，而是永夜，永夜之末法时代方有月现，自然复生，如此方不寂灭，世界另有出道，既然如此，静候长夜到来便是，何苦强行逆天行事，莫非这天也在等着夜的到来，还是说他在恐惧夜的到来，他恐惧的是夜本身，还是随夜而至的月？宁缺第一次读佛祖笔记时极其震撼，他觉得佛陀这么写是因为在佛陀看来，这一次的永夜与人间过往遇到的无数次永夜都不相同。佛陀在笔记中预言了永夜会降临人间，并将其称之为末法时代，他遇见了夫子会登天成月，遇见了冥王会降世，只不过他不知道的是，他认为的冥王实际上就是昊天。后来他感知到自己圆寂之期，便于极西荒原深处觅得一净土，发大愿力修筑一寺庙，并予以永世之屏障。佛陀及佛学禅经于其中，命后辈佛门弟子及优秀者均可入寺听经修行，这便是悬空寺。佛陀圆寂之时，天有异象，佛陀于菩提树下涅槃，化身般若山峰，留下了无数针对冥王的法器，沉睡千年只为等待冥王的降临。九徒说他的无量神通就是佛陀当初教的，可见佛陀与九徒屠夫也有交情的。宁缺带着桑桑入烂柯寺求药时，看到那座比长安城的城墙还要高些的巨大佛像后，感到非常的震撼。佛宗没有修行五境的说法，却有悟的妙意。书接上文，佛陀因为看到了无数年后的惨怖画面，于是在极西荒原深处开辟悬空寺，他希望后世佛门弟子可以借助悬空寺的庇护，在末法时代的毁灭洪流里幸存下来，帮助寺中的僧人熬过漫长近乎永恒的长夜。而烂柯寺最重要的使命便是寻找冥王之子。桃山光明祭事件后，宁缺带着昊天游历世间，当他们走至瓦山烂柯寺瞻仰佛祖石像时，昊天感到佛祖好像在看着他们。更诡异的是，以昊天之能也无法确定佛陀是生是死。宁缺非常不解，既然佛陀已经涅槃，那怎么可能还活着？然后昊天问了宁缺一个直击心灵的问题，那涅槃究竟是什么？如果涅槃就是死，为什么不干脆叫死？宁缺被难住了，他觉得这个佛陀很可能是一只薛定谔的猫，只有找到他看上一眼，才能确定佛陀是生是死。于是两人入悬空寺摘青梨，第二次进入佛祖棋盘。佛祖棋盘是佛陀留在人间的最大杀器，因为佛陀的精神意念就涅槃在棋盘之中，整个棋盘世界内就是佛陀打造的一个万佛之国。他想用人类的贪嗔痴蚕食昊天，让其逐渐虚弱，永堕佛祖棋盘。最后宁缺把佛陀雕像刻成昊天桑桑的模样，集棋盘世界内的众佛信仰之力，好不容易才逃了出来。原文说，天老大，夫子老二，佛祖老三，如今桑桑虚弱不堪，佛若生，他和宁缺必死。可见佛陀的实力还是非常强大的，虚弱的昊天根本不是其对手。逃出棋盘的昊天恼恨佛陀所为，于是将棋盘丢进地心的岩浆当中，让其永受万劫之苦，最后再虚弱直至死亡。昊天虽然更想直接杀了他，但原文说他自知无法做到在短时间内找到棋盘内的佛陀并杀死他，并且他必须把自己的主要精力放在天上那轮明月上，所以他选择把棋盘封进地底深处。佛陀在江夜世界中究竟有多强，他最后的结局是什么？猫腻儿在小说中写道，天老大，夫子老二，佛祖老三，如今桑桑虚弱不堪，佛若生，他和宁缺必死。以佛陀涅槃时的强大手段来看，佛陀对于七境以下都有着近乎秒杀的手段。君莫带领百万农奴起义的终极驿站悬空寺讲经首座，以自己生命为代价将地心岩浆中的佛陀从棋盘中解救出来。佛陀集结佛宗众僧的信仰之力，
自棋盘里醒来，脱体于般若山峰，静静看着人间。这是佛陀自数千年后首次在人间出现。面对悬空寺的开创者佛陀，君莫持铁剑，集百万农奴之力，一剑将其砍成无数碎块，以此打破悬空寺对农奴数千年来的残暴统治。至此，江夜中的悬空寺彻底被书院所灭。佛陀诸多思想源自对名字卷天书的阅读。严格来说，佛宗并不是由佛祖创立，在佛祖之前有更多古佛，甚至曾经度过漫漫永夜，但因为佛陀在树下悟出如今佛宗最根本的思想，所以被如今的佛门弟子们尊称为最早之佛。佛陀是真正意义上的第一个威胁到昊天生命的修行者。当时的昊天刚刚经历了桃山光明记，自身实力还非常强大，跟后期的昊天不可同日而语，而佛陀却能将其逼到非常狼狈的地步。另外有人问，魔宗的第一任开创者，也就是西陵神殿首任光明大神官是什么实力？于连曾说过，魔宗的开创者在修行时间上比李曼曼还要更早的破五境，后来带着魔宗弟子与荒人四处征伐，甚至逼得夫子不得不出手，这份实力自然也非常强大。不过岐山大师说，魔宗近千年来没人达到不朽境界，因此其综合战力应该在屠夫与后期的观主之间，与战天石的柳白相比，猜测是伯仲之间。另外只守观后山之中还有很多残疾道人，参考半截老道何道人，虽然境界是天齐，但全程几乎没什么出手记录，猜测战力不会太高。